这几十年来，我一直以为人生嘛，就是不停的解决问题。我跟精密仪器打了一辈子交道，退休前是个总工程师，早就习惯了用数据、逻辑和那些写在书本里的科学道理去拆解所有复杂的故障，直到找到那个唯一的正确的答案。我以前总觉得天底下就没什么事是这套法子解决不了的故障，不管是机器还是我自己的身体。直到68岁那年，一口根本不起眼的浓痰，把我前半辈子建立起来的所有骄傲和理性冲得一干二净。他好像在故意打我的脸，告诉我，人这一辈子有些毛病，根子藏在你做梦都想不到的地方。欢迎来到养真课。今天我们要分享的不是什么高深的医学理论，而是一个关于放下与看见的真实故事。故事的主角林正德先生曾经是个标准的科学铁齿派，他为了喉咙里那口顽固的痰，打了一场长达好几年的科学战争，却一直打败仗，直到他走投无路，才走进一间老旧的中医诊所。就在那天，他才吓了一跳，发现自己过去一直对着一个空荡荡的仓库拼命开火，却放过了那座躲在身体深处没日没夜生产垃圾的秘密工厂。下面我们就来听听林正德先生用他自己的话来讲讲这个故事。我叫林正德，今年72岁。4年前，也就是我68岁生日之前，我的人生可以说是一帆风顺，甚至还有点让人羡慕。名校毕业，在一家有名的科技公司做精密仪器研发部的总工程师，一直干到66岁才光荣退休。我的生活就像我设计的那些仪器一样，精准、规律，一点不乱。我坚信，只要方法对了，什么事都在我掌控之中。可没想到，我人生的滑铁卢，竟然是从一个完全上不了台面的小毛病开始的。喉咙有痰，那不是普通的痰，不像感冒时那种能痛快咳出来的，它就像一块粘性超强的口香糖，死死地粘在我喉咙深处，不上不下。我得用尽全身力气，从胸口发出一连串又短又响的咳卡声，才能让它稍微松动一下。这个声音在安安静静的场合听起来特别刺耳，也特别不礼貌。68岁生日那天，我儿子在一家不错的餐厅里给我摆了2桌寿宴，亲戚朋友、以前的老同事都来了，我这个寿星公自然是全场的焦点。当我的老领导快80岁的公司前董事长站起来，举杯祝我福如东海、寿比南山的时候，全场都静了下来，等着我说几句感谢的话。我笑着站起来，刚想开口说感谢董事长，喉咙里那股熟悉的黏糊糊的感觉，就像算准了时间一样，一下子涌了上来。我下意识想把它吞下去，但它就像个有生命的小鬼，死活不肯。我的脸一下子涨得通红，所有的话都堵在嗓子眼。最后，在一片尴尬的寂静里，我还是没忍住，侧过身，发出了一串压着嗓子但大家都能听见的卡卡声。全场所有人的目光都聚在我身上，那眼神里有同情，有好奇，或许还有点嫌弃。连我最疼爱的小孙子都眨着天真的大眼睛问：“爷爷，你喉咙里是不是卡了鱼刺？”那一刻，我感觉自己一辈子建立起来的严谨、体面、掌控一切的工程师形象，就像个被戳破的气球，一下子瘪了。我不是因为生病觉得丢脸，而是因为这种控制不了的失控状态，感到又气又挫败。生日宴就这么不欢而散。从那天起，我下定决心，一定要用上我所有的智慧和能力，非得把这个让我丢脸的身体故障给根治不可。我的第一站，当然是我最信赖的现代医学。我动用以前的人脉，挂了台北几家最有名的大医院的专家门诊，从胸腔科看到耳鼻喉科，再到过敏免疫科。我像个准备上战场的士兵，整理了我所有的病历资料，发作的频率、痰的颜色，大多是白色或透明的，还有其他症状，有时候会觉得胸口闷。每一次看医生，我都像做项目报告一样，条理分明地跟医生讲我的问题。医生们都很专业，也很有耐心，他们给我安排了各种检查，X 光、肺功能测试、喉镜、过敏原测试。检查报告堆了一大堆，但结论却出奇的一致，也非常模糊，没什么大问题，就是典型的慢性咽喉炎，可能还伴有胃食道逆流或鼻后滴漏症候群。于是，我带回了一大堆武器，各种喉咙喷剂、化痰药、抗过敏药、抑制胃酸的药。我严格按照医生的嘱咐去做，
甚至为此专门做了个 Excel 表格，跟我以前管理研发项目一模一样。表格的横轴是日期，纵轴是各项关键指标，药物 A 使用剂量、喷剂 B 使用次数、痰液粘稠度、自我感觉，分1至5级，白天不自觉清喉咙次数，用计数器记录晚上因有痰被呛醒的次数。我以为在这么科学化、数据化的管理下，这个小小的故障很快就会被修好。结果1个月过去了，我每天认认真真的填表，看着那一条条数据曲线，我的心一点点沉了下去。那些曲线不但没有好转，有些日子反而更糟了。白天清喉咙次数依然稳定在每天50次以上，而痰液粘稠度似乎还从3级有点黏往4级很浓发展。我头一次这么怀疑自己，我这一辈子都在跟数据、逻辑、因果关系打交道，一个指令就该有一个结果，一个故障肯定有它明确的物理原因。可现在，我的身体，这个我以为最熟悉的仪器，却用一种完全不合逻辑的方式嘲笑我引以为傲的科学方法。就在我走投无路的时候，我太太秀英小心翼翼地给了我一个建议。她是我大学同学，一个温和的文科生，一辈子都对我的科学万能论不怎么感冒。那天晚饭后，她给我端来一杯温水，轻声说：“正德，要不我们去看看巷口那家德安堂的中医？我听邻居王太太说，她儿子好多年的过敏性鼻炎，就是让那里的陈医师看好的。”中医，我几乎是下意识地提高了声音，把手里的报纸重重拍在桌上。秀英，我们都是受过高等教育的人，你信那些阴阳五行、君臣佐使的东西？那套理论连最基本的双盲实验都通不过，比去庙里抽签还不靠谱。你让我把自己的身体交给一个连发言都解释不清楚的老先生。我跟秀英结婚40年，那次是我们少有的大吵，她被我的固执和偏见气得眼圈发红，最后丢下一句“你好自为之吧”，就进了房间，一晚上没跟我说话。吵完架，我心里也不好受，但工程师的牛脾气让我更想证明自己是对的。西医这条路走不通，那肯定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我对自己说，现代医学不行，那我就用更古老但至少有资料可查的食疗试试。于是，我开始了我的第2轮科学化抗争。我把战场从医院搬到了厨房。我上网找了所有关于润肺、清肺、化痰的食疗资料。我看到说白色入肺，就买来大量的白萝卜、山药、银耳、百合。我听说梨子和川贝是化痰圣品，就不惜血本，托人从香港买来最正宗的川贝母，每天亲手炖冰糖雪梨。我的 Excel 表格也升级到了2.0版，增加了食疗方案和详细的食材记录。我满怀信心地开始了我的清肺实验。每天早上，我不再喝咖啡，改喝一杯浓浓的蜂蜜水。下午，我不再看报纸，而是专心炖一盅川贝雪梨。我甚至戒掉了我最爱的花生和坚果，因为网上说那些是发物。然而，比上一次更让我崩溃的结果出现了。实验进行到第2周，我喉咙里的痰不但一点没少，反而变得更浓了，颜色也从透明的白色变成了淡淡的黄色。更糟的是，我的身体出现了新的故障，肠胃开始抗议了。我开始频繁胀气，吃一点东西就觉得肚子堵得慌，而且每天都会拉肚子1-2次，拉出来的都是稀稀的不成形的粪便。我的 Excel 表格上不得不多了2个丢脸的负面指标：日均腹泻次数和饭后腹胀感1至5级。看着那张满是红色代表恶化标记的表格，我第一次感到了绝望。我像一个掉进流沙里的人，越是挣扎，陷得越深。我引以为傲的理性、逻辑、科学精神，在这口顽固的浓痰面前被彻底击败了。那段日子，我的脾气也坏到了极点，我变得不爱说话，不接任何电话，也推掉了所有的聚会，因为我害怕在聊天的时候，那个不雅的卡卡声会突然冒出来，打断别人，也暴露我的尴尬。秀英看在眼里，疼在心里，但因为上次吵架的事，她也不敢再多说什么，只能默默地把家里的饭菜做得更清淡一些。真正让我彻底投降的是那天半夜发生的一件事。那天晚上，我大概是白天工作累了，退休后我还在家做一些设计顾问的兼职，睡得比较沉。半夜2点左右，我突然感觉一阵窒息，猛地从梦里惊醒，原来是一口特别浓的痰，在我睡着的时候堵住了我的气管，我一下子没法呼吸，
脸憋得通红发紫，双手在空中乱抓，嘴里发出呵呵的声音。旁边的秀英被我惊醒，吓得魂飞魄散。她一边疯狂地拍我的背，一边哭着喊我的名字。那一刻，我真的以为自己就要这么窝囊地被一口痰憋死了。还好，在剧烈的咳嗽和拍打下，那口痰终于松动了一点。我吸进了一口救命的空气，然后就趴在床边，咳得天翻地覆，撕心裂肺。咳完之后，我全身无力，冷汗湿透了睡衣。秀英抱着我，哭得像个孩子。我看着镜子里那个脸色苍白、眼神里满是恐惧和无助的男人，那个曾经意气风发、坚信人定胜天的林正德，彻底不见了。我的骄傲，我的固执，在那一刻被彻底打垮了。第二天一早，我一夜没睡。我对同样一夜没睡、眼睛红肿的秀英，说出了那句我曾经认为这辈子都不可能说的话：秀英，你上次说的那个中医地址给我吧。秀英愣了一下，随即眼泪又流了下来，但这一次是开心的眼泪。德安堂中医诊所藏在台北一个老城区热闹的市场深处，如果不是秀英带路，我大概永远也不会走进这种地方。没有明亮的等候大厅，没有穿制服的漂亮护士，只有一股浓浓的说不清是香是苦的草药味，和几个安安静静坐在长条木凳上等候的上了年纪的街坊邻居。给我看诊的陈医师看起来比我大不了几岁，大概70出头，但精神很好，一双眼睛清澈的像一潭深水，仿佛能看透你心里所有的想法。他的诊室很小，只有一张老旧的木头书桌，墙上挂着一幅上善若水的书法。我坐下来，习惯性的从公文包里拿出我那叠厚厚的西医检查报告，还有我打印出来的引以为傲的 Excel 数据表，准备向他做一次详细的项目汇报。没想到陈医师只是微笑着摆了摆手，让我把那些东西收起来。他说：林先生，先不急着看这些，这些是你身体这部机器的零件检测报告，我想先看看你这部机器的总体运行状态。他没有拿出任何仪器，只是让我伸出舌头。他凑近了，非常仔细地看了看，然后说：舌淡，体胖大，边缘有齿痕，舌苔白厚腻。接着他伸出3根手指搭在我的手腕上，闭上眼睛，仿佛在聆听什么。整个过程不到3分钟，然后他睁开眼看着我，说出了一句让我大脑瞬间宕机的话：林先生，你这个毛病根子不在喉咙，也不在肺，你一直在对着一个堆满垃圾的仓库费拼命的打扫消毒，却完全忽略了那座在仓库背后没日没夜生产垃圾的工厂。工厂皮，我完全愣住了。这是我从来没听过的理论，在我学过的生物学里，脾脏只是一个免疫器官而已。陈医师看出了我的困惑，他没有跟我讲那些我听不懂的玄乎的经络和气血，而是用我最熟悉、最能理解的语言，给我上了一堂生动的工厂管理学。林先生，你把我们的身体想象成一个巨大的、精密的化工厂。他拿起笔，在一张白纸上画了个简单的流程图。我们吃下去的食物和水就是原材料，脾胃这个部门就是工厂的中央厨房和能源转化中心，它的核心工作叫做运化。所谓运，就是运输；所谓化，就是转化、吸收。一个健康的脾胃能高效地把这些原材料转化成2种有用的东西，一种是滋养我们全身的最好的能源，叫气血；另一种是滋润我们身体的干净的水分，叫津液。他顿了顿，指着我的肚子，继续说：但是你这个工厂长期管理不善。第一，你给它的原材料品质太差。你年轻时为了工作，3餐不定时，还特别爱在饭后喝冰凉的茶水和饮料，对不对？我下意识地点了点头，心里吓了一跳。他怎么会知道？这就好比你不停地往一个烧得正旺的锅炉里泼冰水，锅炉的火皮阳自然就越来越弱了。第二，你让你的工人长期过劳，你是不是经常想问题想到半夜，或者对很多事情都操心忧虑？我又一次被他说中了。做总工程师，我习惯了把所有问题都装在脑子里，翻来覆去的琢磨。在中医看来，思虑伤脾，想的太多，就像让你的工厂长期加班，工人消化酶和各种机能都累垮了。好了，现在问题来了。他用笔在纸上重重一点，
一个火力不足、工人疲惫的工厂，收到一堆冰冷油腻的劣质原材料，会发生什么？我顺着他的逻辑，喃喃地说，没办法完全加工，产生大量废料。完全正确。陈医师赞许地看了我一眼，脾胃这个工厂没办法把食物和水高效地转化成干净的气血和津液，于是就产生了一大堆黏糊糊、湿漉漉的半成品废料。这个废料我们就称之为湿。一开始只是湿，你会感觉身体沉重不清爽，吃完饭就想睡，大便粘马桶。但当这些湿气越积越多，越积越浓，它们就会聚在一起，变成有形的痰。他画了一个箭头，从脾胃工厂指向另一个框，上面写着肺仓库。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脾胃是生产痰的工厂，而肺只是一个储存痰的仓库。痰生产出来了，总得有地方放吧？肺的容量大，就成了堆放这些垃圾最好的地方。所以你感觉喉咙里、气管里有痰，你吃的那些清肺化痰的药和食物，顶多是派了几个清洁工去仓库里打扫了一下。但只要生产垃圾的工厂还在24小时不停地运转，请问你这仓库能有干净的一天吗？听完这番话，我脑子嗡的一声，整个人都傻住了。这套理论虽然披着中医的外衣，但它里面的逻辑链条、原材料、工厂、生产线、废料、仓库是那么清晰，那么严谨，甚至比我做过的任何一个项目分析都更有说服力。我那颗固执的工程师脑袋，第一次被这套看起来不科学的古老智慧彻底说服了。我哑口无言，呆坐了很久。最后，我用一种近乎请教的口气问陈医师：“那我该怎么办？该怎么整顿我这座工厂？”我以为他会给我开一大包苦得要命的中药，但没想到他只是重新拿了一张干净的宣纸，用毛笔一笔一画的写了几行字，递给我。那与其说是一张药方，不如说是一份工厂整改通知书。能源禁运，从今天起禁止吃喝一切比体温低的东西，包括冷水、冰茶、凉拌菜、冰箱里刚拿出来的水果，所有进嘴的东西都要是温热的。减产增效，改掉狼吞虎咽的习惯，每餐只吃7分饱，每一口饭菜都细嚼慢咽至少20下，减轻工厂的加工负担，提高原料利用率。燃料升级，调整早餐，停掉牛奶、面包、水果这些含湿的东西，每天早上用一碗加了3片生姜的小米粥来给工厂一天的运作点火。定期保养，每天午饭后半小时以及睡前，把双手搓热，以肚脐为中心，用手掌顺时针按摩腹部300下，这叫启动工厂的自我修复程序。情绪管理，减少不必要的操心，每天晚饭后放下工作和烦恼，出门散步半小时，给工厂一个下班休息的时间。我拿着这张轻飘飘的纸，感觉它有1000斤重，没有一味药，全是生活习惯的改变。这感觉有点荒谬，又充满了一种返璞归真的新鲜感。林先生，陈医师最后叮嘱道，你的问题是几十年的坏习惯累积起来的，也别指望几天就能好。这是一场持久战，考验的是你的耐心和毅力。先坚持3个月，用你的身体，而不是用仪器，去感受变化。3个月后，我们再谈下一步。走出诊所，外面的阳光特别刺眼，我紧紧攥着那张纸，对秀英说的第一句话是：我们回家。我决定再开始一个新的实验项目，为期3个月。这一次，我要看看这套工厂管理学到底是不是真的有效。秀英看着我眼中重新燃起的那种熟悉的工程师的斗志，笑了，笑得特别开心。回家后，我马上行动起来。我打开电脑，重新设计了一份 Excel 表格，版本号定为 3.0， 项目名称就叫人体脾脏工厂效能提升专案。这份表格比之前的任何一份都更复杂，除了保留清喉咙次数、痰液粘稠度这些观察指标外，我新增了大量的执行记录栏目。是否严格执行温热饮食？是否早餐内容小米粥？其他午餐7分饱？是否腹部按摩完成未完成？晚间散步？是否？我还说服了秀英，让她当这个项目的品管 QC， 负责监督我的饮食，并每天用手机拍下我的舌苔照片，作为图像资料存档。实验的第1周是身心最难熬的1周，几十年的习惯改起来哪有那么容易？
当我在大热天习惯性的想打开冰箱拿一瓶冰镇乌龙茶时，秀英的禁令总会及时响起。当同事聚餐，大家都在吃生鱼片、喝冰啤酒时，我只能抱着一杯温开水，感觉自己像个怪人。身体上的改善也并不明显，喉咙里的痰好像还是那么多，照样黏。我心里的焦躁和怀疑像野草一样疯长，好几次我都想放弃这个看起来傻乎乎的实验，但每当我看到 Excel 表格里那些被我亲手标为已完成的执行记录，工程师的偏执和不服输的劲头就又上来了。我对自己说，一个合格的实验必须做到底，才能判断结果。真正的转机出现在第2周的周末。那天，我照例在填写我的实验周报，在汇总数据时，我忽然发现了一个被我忽略的意料之外的正面效应。在日均腹泻次数那一栏，数字竟然是0。那个困扰我许久和清肺实验一起出现的拉肚子问题，竟然在我开始健脾之后不吃药就好了。同时，饭后腹胀感的平均分数也从之前的4级严重下降到了2级轻微。这个发现像一道光，照进了我被怀疑笼罩的心。虽然我的主要目标喉痰还没有明显改善，但这些周边指标的好转，让我第一次隐约感觉到我的身体内部好像真的有什么东西正在往好的方向改变。这套工厂管理学或许真的触及了某些更深层次的机制。我的好奇心被彻底点燃了。从那天起，我的心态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我不再是被动甚至有点抗拒的执行，而是变成了一个主动、充满热情的研究者。我从书柜的角落里翻出了那本我年轻时看不上买来当反面教材的《黄帝内经》白话版，还有一本不知是秀英什么时候买的《脾胃论》图解。我开始对照着自己的身体变化去读那些古老的文字。诸湿肿满，皆属于脾，脾主四肢，脾主肌肉。我一边读，一边对照自己，我的喉痰不就是湿到极致的表现吗？我之前总是感觉四肢沉重，不想动，不就是脾主四肢功能减弱了吗？我开始明白，为什么陈医师不只看我的喉咙，还要问我的消化和精力。因为在中医的系统里，人是一个整体，牵一发而动全身。在巨大的鼓舞下，我的实验进入了2.0阶段。我不再满足于只喝小米粥，而是开始研究各种健脾的食材。我学会在粥里加入切块的铁棍山药和几颗芡实，来增强祛湿的效果。我还从书里学来了4神汤的方子，茯苓、芡实、莲子、山药，这4味药食同源的食材，被誉为健脾祛湿的4大天王。每个周末，我都会亲自去市场挑新鲜的猪肚，再配上这4味药材，用砂锅慢炖3个小时，给全家人煲一锅温润滋补的4神猪肚汤。当那锅汤的香气第一次在家里飘散开时，秀英看着在厨房里忙碌的我，眼神里满是欣慰和一点点不可思议。她说：正德，你现在比我还懂养生了。我笑了，这是一种发自内心的、充满成就感的喜悦。实验进行到第5周的星期3早上，我像往常一样坐在电脑前填我的数据表。当我准备输入白天清喉咙次数这个指标时，我习惯性的回想了一下昨天的情况。然后我愣住了。我努力的回想，昨天在社区大学听讲座的时候没有清喉咙，昨天下午和老同事打电话讨论图纸的时候好像也没有，昨天晚上看电视的时候竟然也没有。我拿起计数器，上面显示的数字是8，而在1个月前，这个数字通常都在50以上，有时甚至接近100。我又跑到镜子前，张开嘴看我喉咙里的痰。它不再是那种像胶水一样粘在喉壁上的浓痰，而是变得清晰，有点像鸡蛋清，有时轻轻一咳，就能很顺畅地咳出来。数据不会骗人，我盯着 Excel 表格上那条陡然下降的曲线，感觉自己的心跳在加速。一个用现代医学无法解释，却被一张古老的工厂整改通知书创造出来的改变，真真切切地发生在了我的身上。我无比激动，心跳得特别快，仿佛一下子想通了什么天大的道理，那种感觉既震撼又喜悦。3个月的实验期在不知不觉中过去了。那天刚好是我小孙子的6岁生日，同样的餐厅，同样的亲朋好友，几乎是去年我生日宴的场景重现。席间，大家推杯换盏，好不热闹。
我举着一杯温热的菊花茶，和每一个人谈笑风生，声音洪亮，中气十足。我聊我最近在社区大学学到的摄影技巧，聊我对人工智能未来发展的看法，聊我下个月准备和秀英一起去花东的旅行计划。从头到尾，那烦人的卡卡声一次都没有出现。秀英坐在我旁边，全程都带着微笑看着我。在某一刻，我看到她悄悄地抬手，擦了擦眼角。我知道，她和我一样，都在为这一刻的回归正常而感到无比的幸福和感恩。晚宴的最后，我站了起来。这一次，我没有等任何人提议，我举起杯，对着全场亲友，朗声说道：“各位，去年的今天，我在这里，因为身体的一点小毛病，失态了。今天，我想借这个机会，和大家分享一下我这3个月来的奇遇。我没有讲大道理，只是用最平实的话，讲了我那座皮藏工厂的故事。我讲了冰冷的锅炉、疲惫的工人、堆积如山的垃圾，以及我是如何通过一份简单的整改通知书，让这座快要倒闭的工厂起死回生的。这一次，全场鸦雀无声，但那不是尴尬的安静，而是专注的倾听。当我讲完时，全场爆发出由衷的、热烈的掌声。那之后，我做了一件更工程师的事，我花了一整个星期，把我那3个月的 Excel 数据表、每天的舌苔照片变化对比图、我的饮食记录，还有我读《黄帝内经》和《脾胃论》的心得体会，全部整理、编辑、排版，做成了一份长达30页的图文并茂的 PDF 文件。我给这份文件起了一个非常严谨的标题：一个退休工程师的人体脾脏工厂效能提升专案结案报告。我把这份报告发到了我所在的退休工程师协会、社区大学摄影班以及各种亲朋好友的 LINE 群组里。我本以为这只是我个人的一份记录和总结，但没想到这份硬核养生报告像一颗丢进平静湖面的石头，激起了很大的反响。因为它独特的视角和有图有真相的数据证据，这份报告被很多人转发。我的手机在那几天响个不停，许多很久没联系的老同事、老朋友都纷纷打电话或发讯息给我，激动地告诉我，他们或者他们的家人正被和我一模一样的问题困扰。他们试了各种方法，都没用，正觉得绝望。而我的这份报告就像一扇窗，让他们看到了全新的可能性。我家的客厅在那段时间前所未有的热闹了起来，几乎成了一个小型的健脾养生交流会。我把我的经验、我的食谱、我对中医理论的粗浅理解，毫无保留地分享给每一个前来取经的人。当我看到一位多年的老朋友，在我的建议下戒掉冰啤酒，开始喝小米粥1个月后，兴奋地告诉我他多年的老痰真的少了许多时，我体会到了一种比完成任何一个重大工程项目都更强烈的满足感和价值感。我带着我那份打印精美的结案报告，再次去拜访了陈医师。老人戴上老花镜，一页一页，非常认真地看完了我的报告。看完后，他没有夸我，只是摘下眼镜，笑着对我说：林先生，你只是用你的方法翻译了一遍老祖宗早就写好的说明书而已。这份报告，与其说是给我的，不如说是给你自己的一个交代。他接着说，不过，你能亲身去做，并总结出来，让别人也受益，这是大功德。但你要记得，治病只是第一步，是亡羊补牢。真正的智慧在于养生，在于怎么让羊圈永远不破。工厂修好了，更要懂得怎么去爱护它，而不是等它再次报废。春生、夏长、秋收、冬藏，一年四季，工厂的保养重点都不同，这又是另一门更深的学问了。陈医师的话再次为我打开了一扇新的大门。我意识到，我的探索才刚刚开始。故事的最后是在半年后，我听从了朋友们的建议，在我们社区大学开了一门公益讲座，名字就叫用工程师思维学养生。讲台上，我打开了投影仪，屏幕上出现的不是什么深奥的医学名词，而是我那张标志性的5颜6色的 Excel 图表。在图表的下方，我打上了一行小字，向那些我们看不见却真实存在的智慧致敬。看着台下坐满的一双双充满信任和渴望的眼睛，我清了清喉咙。这一次，它无比的清爽通畅。我知道，我不再只是那个和冰冷仪器打交道的工程师林正德了。我感觉自己像一座桥，一座连接着现代的逻辑思辨
与古老的生命智慧的桥梁。而这一切的起点，仅仅是因为当初我愿意放下我的傲慢，去倾听我身体内部那座工厂最真实的声音。现在，您回想一下，您或者您身边的亲友，是否也有类似的困扰？喉咙里总觉得有东西，咳不出来又咽不下去，尤其是早上起床和饭后特别明显。您是否也试过各种方法，吃了很多药，却总是不见好？或许今天林先生的故事能给您带来一些新的启发。我们总是习惯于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却忽略了身体是一个环环相扣的精密系统。有时候，问题的根源真的藏在我们意想不到的地方。或许我们都该学着像林正德先生一样，放下成见，去倾听自己身体发出的最细微的信号。是饭后总是犯困吗？是大便总是黏腻不成形吗？是舌头边缘有牙齿的印记吗？这些可能都是你的脾脏工厂在向你发出求救的警报。从今天起，试着给它一些温暖，少一些冰冷；给它一些规律，少一些混乱；给它一些轻松，少一些负担。或许那些困扰你许久的小毛病，就会在不知不觉中烟消云散。您对脾虚生痰这个说法有什么看法？您有过类似的经历吗？或者您有什么独家的健脾养生小妙招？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分享您的故事和智慧。您的每一条分享都可能点亮另一个正在困惑中的人。如果您觉得今天这个故事，这些话，哪怕只有一句触动了您，或者对您和您身边的人有所启发，就请您按个赞，并且把它分享给那些可能也正需要这份提醒和力量的亲朋好友。记得订阅我们的养真课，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每一个用心讲述的、充满智慧与温度的真实人生故事了。感谢您的聆听与支持。